大哥，你还记得你我上巫神山采花吗？怎么不记得？三妹为了救我，还跳下了山崖。幸好我们都还活着。大哥，那个时候我以为我真的要失去你了。来，为我们还活着干杯！干杯！离宫这么久，也不知道父皇怎么样了。自从来了南疆之后，也不知道阿莫和萧表兄他们在哪里。三妹，三妹，你不要难过，还有大哥陪着你嘛。大哥，多谢你这段日子一直陪伴着我，多谢你的不离不弃。来，静儿敬大哥一杯。来，没想到这酒还挺烈的，三妹啊，别喝那么多了，你少喝点儿，啊。我要喝，我要醉，因为每次只有在梦里，才能见到父皇和母后。醉了的话，才能一解思亲之苦。大哥，我好想念父皇啊！可是我再也不能回到京城了，不能陪在父皇身边承欢膝下，不能在父皇面前舞刀，也不能向父皇撒娇。大哥，你说我是不是很自私啊？我把所有的问题都交给了父皇一个人去面对，你说我是不是很不孝啊？三妹，别这样。我相信陛下也不希望看到自己的爱女每天过得不开心，你说对吧？大哥，我真的好怀念父皇，我好怀念给父皇舞刀。父皇最喜欢看我舞刀了，啊，他还赐我金刀呢。来，我舞给大哥看。小心点儿。哎，哎呀，你喝醉了吧？啊？大哥，我现在没了父皇，也没了亲人，我就只有大哥一个人了。大哥，你别不要我，你别嫌弃我好不好？大哥怎么会嫌弃你呢？大哥会永远的保护你。大哥，你也是喜欢我的，对不对？大哥，告诉我，你是喜欢我的，对不对？大哥，你是喜欢我的，对不对？我喜欢你。
你怎么了？三妹，三妹，三妹，大哥看看没事吧？不要！我不要你看到我现在这个样子，我不要你看到我这个样子。三妹，大哥不是故意的，你不要误会。我没有误会，连大哥都怕看到我这个样子，让我情何以堪？不是，我不要，以后不要让你看见我妖怪般的样子。你走！三妹，你千万不要这么想。不管你变成什么样子，你都是大哥心目中的静儿，我不会怕你的，我会陪着你的。让我看一下吧，好吗？我不要你可怜我。我刚刚从你的眼神中看到了恐惧，我从镜子里看到了我妖魔一般的脸。大哥，你不要再说了，你要再说的话，只会让我更加的无地自容。你走，静儿，对不起，你走。对不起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我不听，我不要听，我不要听。静儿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静儿，你听我说。静儿，走，你出去。静儿，你走。静儿，静儿，静儿，你听我说呀，静儿。